提问题学数学，那北一女科学班这道题，给了个圆，那给了这个线段相乘的关系，好，这边很大的可能就是要走什么？走相似型。我们先看一下它对应的这个边，AB 边和 AC 边，然后呢，AP 边跟 AD 边。啊，首先题目说 D 是弧的中点，那这里呢隐含的就是这两个角是一样大。好，等弧对等角，那再来一次什么？这个圆周角这边对的呢，这两个角也一样大，因此我们就可以得到三角形 ADB 相似三角形 ACP。好，接下来把我们要找的边标一下哈，AB 边对着 AP 边，然后呢，这里的是 AD 边对的是 AC 边。好，所以这边利用这个交叉相乘，我们就可以得到 AB 乘 AC 等于 AD 乘上 AP。好，这是第一小题就可以得到。好，那第二小题呢，就是利用第一小题，这 AB 乘 AC，我们要把它转换。我们看一下它转换的形式哦，它是 AP 平乘上 BP 乘 CP，这里有个 AP。那这个 AD 呢？它其实是什么？AD 其实也可以拆成 AP 加 PD，所以呢，我就再做进一步的转换，就是 AP，然后呢乘上 AP 加 PD，对，这样子就会变成了 AP 的平方，然后再加上 AP PD。那这个呢，怎么转换？这边就是用到圆的内密性质，好，就是这我可以把这两段换成 BP 乘 PC，好，所以这样子呢换完，我们就可以得到我们的答案。这个题就是利用圆的相似跟内密组出来的问题。